哎呀，这太罪恶了，要有肉的吧？当地人吃饭就一个字儿，咸。哎，对，我们之前开玩笑说，就是上帝造人的时候，一个不小心在造巴尔干人的时候盐加多了。我从2年级开始，就一路在中国上公立学校长大。街头如果碰到什么，哎呦，有谁什么开车没有让我，觉得。我这一辈子的一个核心的目标就是寻根。Hello， 小伙伴，我们这次巴尔干的系列节目这就开始了。这一趟到了塞尔维亚，我们塞语翻译是请来了同样是咱 B 站的 UP 主沈毅老师的学生这个飞利浦，也是祝大家在马年里面一马当先，马到成功，奇迹驰骋。我好喜欢这个词儿。他今天呢带我在贝尔格莱德，我们一起吃一个当地的这个早餐，有点像贝尔格莱德的肉夹馍，是这意思吧？差不多这个意思，就一层一层皮，然后把中间可以夹奶酪，也可以夹肉，然后一般来说在塞尔维亚会有这2个之争。OK， 就在这里面，就在这里，这是一家挺老的店，然后一般来说到早晨的时候，就像你知道，在中国大家买包子会排长队大家早上吃这个的时候就会排一个长队，一直排到那儿去。哎呦，那走进去吧，看。Burek sa sirom. Ne možemo da snimamo? 你是想吃肉的还是想吃奶酪的？不是哪一个，就这啊？对，它一般会做成一个大的饼，然后切。它有像馒头一样空白的空的，然后有肉的，有奶酪的。啥肉啊koje meso unutra？ 用猪油还有牛肉。哎呀，这太罪恶了，要有肉的吧？Sa mesom ćemo. Da, ja ću sa sirom. 那剩下这些，这都是附属的是吧？对，这都是甜品，爆甜的。哦，然后那配喝啥？喝豆浆吗？他刚刚就问了这个，我们是喝酸奶吧？行。一般来说会配很浓稠的酸奶。Sa jogurtom ćemo da. 你是要浓一点的还是要稀一点的？我就浓点的吧，浓点。Malo jači, znači ajde da uzmemo da. 看这个塞尔维亚语跟俄语都是斯拉夫语写的，完全不一样，听不明白。对，都。那只有个别的词儿 ，yogurt 啥的。yogurt。对。好了吗？这顿饭多少钱？450。刚刚这个450，然后我们还剩下450塞尔维亚钱。塞尔维亚钱。就30块钱吧。模式他们可以继续了。哎呀 ，OK， 好。OK， 好了吧嘛。开这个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我每次如果一不小心这个用力过猛了，它就会喷我一身。没开好。我这就开好了。但没事，我这开了一个口也可以。哇，这奶是一点糖都没加，酸酸的，完了之后特别稠，就感觉喝不动。我刚到中国的时候，第一次喝中国的酸奶，我就不明白为什么会加糖。我们看到点了酸奶，结果回去喝草莓味儿。那中国都叫风味乳。对吧？然后这个呢，就是我每次回塞尔维亚必吃的一个东西，就也不用加点辣椒，不加点五香面五的，就这很香。哎呀，这个布瑞克入口跟我说第一口的口感像啥呀？就像咱们的千层饼，油香的。我跟你们说，来到塞尔维亚吃饭，当地人吃饭就一个字儿。你知道我想说啥字儿？咸。哎，对，我去。当地人真咸。我们之前开玩笑说，就是上帝造人的时候，一个不小心在造巴尔干人的时候盐加多了。就他说这个盐加多，这个感受，你知道什么？就是你在这当地吃饭，吃完之后你会特别想喝水，因为都很咸。我觉得这个配个羊汤也挺牛。你喝过胡辣汤？那是啥？胡辣汤。胡辣汤是啥东西？你在上海没喝过胡辣汤？像酸辣汤那种吗？等回了国，我请你喝胡辣汤。胡辣汤。你这一喝，你知道吗？就中塞友谊源远流长了。而这个其实我会很好奇就是
这次飞利浦来担任我们的翻译，就是他的汉语真的超牛，就是完全无障碍翻译。就是你的汉语为啥学的这么牛？我是在战争打完以后，颜色革命之后了已经。当时我父亲就决定，因为他自己也上过战场，然后对他来说国家没了。然后那段时间正好就是对南共的这一批人，包括前政权的这一批人开始迫害的那段时间。然后我父亲就决定跟随自己童年时期的理想去了中国。他是我们国家第一代学汉语的人，70年代我还看过他以前的教材，就是他那个时候字儿写的也还不错。那我父亲来了之后呢，我们全家就搬过来了。我从2年级开始，就一路在中国上公立学校长大。大家好，我叫飞利浦，我是南斯拉夫人，今年9岁了。你小学是在上海上的？对，那你会说上海话吗？听得懂，就是什么侬好这位下呀，侬今朝钱了吧？就这种还可以。然后还有在街头如果碰到什么，哎呦，有谁什么开车没有让我觉得。所以说你2年级开始你就在中国了？对。哦，我刚到中国的时候，当时给我取名嘛，飞利浦，都用了草字头的浦。为什么？因为我5行缺木。对，这个必须得算。然后那个道士，在我5岁的时候还是6岁，那是我第一次来中国，5岁去北京，他就跟我说了这么一句话：你5行缺木，但是你土很重，这意味着什么？你不缺地儿住。你到哪儿？你在很多地方都会有房子，但是你缺根。后面他就说我这一辈子的一个核心的目标就是寻根。你知道我们有一句很经典的俗语，就是如果你问一个农民伯伯，为什么我们这儿打仗打那么多，他就会告诉你，谁叫咱们把家建在了路上？因为巴尔干就那么一条通道是能够很顺畅的走，你不走塞尔维亚，就只能绕保加利亚，绕山脉，从罗马尼亚再进去，或者从克罗地亚往南绕再绕过去，你就这么一条路。那你这条路塞尔维亚正好就在这个中轴线上，你还有多瑙河穿过去。如果前几天你们有去要塞的话，去那个城堡，就会看到那个城堡，它的颜色一层一层是不一样的。有罗马的时候建的，有拜占庭时候建的，有塞尔维亚帝国的时候建的，然后有哈布斯堡建的。它的这个每一层用的砖头都是不一样的。为什么？一批人过来打掉再建，打掉再建，打了这么多年。所以地缘政治，你现在哪怕再怎么无人机，再怎么飞机大炮，你步兵如果要进来，你就得穿过塞尔维亚。北约1999年给我们提的要求，跟德国纳粹时期给我们提的要求是一模一样的。军队要能够直接穿过塞尔维亚，为什么要穿过塞尔维亚？他要去打土耳其，他要去中东，他就必须走这条路，没办法。但是你看，像飞利浦，其实他的这个经历啊，他这个从小的这个生活的这个记忆，就跟科索沃战争啊，跟这些历史啊打下了非常深的烙印，是吧？这他还认识当年给我们通风报信的人，是吧？采访过，采访过。之前我做过一个系列专门讲炸管的，然后那个时候采访到了当时在那次行动，我们其实了解到的情况是，塞方提前约30分钟就已经知道中国使馆会被炸。Činjenica da je taj naš kolega čuo da se spominje kineska ambasada. Bilo je kasno da se na bilo koji način interveniše jer to se sve dešavalo u 10 minuta. 然后当时负责监听美国飞行员的那个人我采访到了，包括当时在现场的人以及他们的指挥官全都采访到了。那个时候我们想尽一切办法想要通知到中方人员使馆会被炸，但是所有的电话线路都被切断了，外围还有干扰，所以电话根本打不进去。最后那位接到消息的人亲自冲到大使馆，如果他早到了10分钟，可能就没命了。所以他得早到20分钟才能救出所有人。对，当时5颗导弹，5个不同的方位炸进去，就它绝对不可能是误炸。而且有一颗导弹是冲着大使官邸去的，当时的大使潘占林还写了一本回忆录专门讲这个事，那本回忆录写得非常精彩。包括对塞尔维亚当时的整个概况，他是一位非常优秀的外交官，而且如果这边跟中国的记者打交道，也会感受到一种历史使命感，因为当时牺牲的就是3位记者。对，所以这次呢，就是我们跟着飞利浦一起啊，然后在整个塞尔维亚，然后把当年的经历的这些故事和整个塞尔维亚为什么它是一个地缘冲突的一个交界地的这个历史，都给大家讲了一下啊。所以大家啊，屏幕下方飞利浦
就这账号，这位小哥，2年级开始在上海生活，没喝过胡辣汤，但是中文贼牛，然后还很了解塞尔维亚，关注这些历史的可以点关注啊，点关注，对，谢谢大家。就是你跟我们这一路，你觉着我们这拍的这些东西有哪些让你印象比较深的，或者说你觉得有新鲜感的东西？你们所有的受访者，我都是从来没有见过，但是我写过很多关于他们的东西。像那位中弹的，我父亲以前打仗的时候，他被这个炸弹是打到过，有一个碎片是打到了他的小腿，他甚至最惊险的一次经历是800米直升机直接打下来。那我见过他的伤口，他的伤口很小。我们当时采访那个警官的时候，哇，那是我第一次看到那么深的一个狙击步枪导致的大腿里的伤口，那个真的很，我当时翻的时候，其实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心里其实不太舒服。对，然后关于 F117的那位指挥官，我很荣幸第一次能够见到他，也是因为这次采访我才见到他，而且我没想到他是一个这么接地气的老爷爷。干杯啊，瑞维里， Kineski， 干杯，干杯，干杯，好，干杯啊！行，啊，Very good。对，其实你刚才说了一个事儿，就说这个，他觉得把F117打下来，当那个老爷爷特别的接地气儿。那老爷爷也是那么评价我们的，说之前来采访他的中国人都是一本正经的，就只有我一个不正经的，所以这个老爷爷也很开心。老爷爷主动说要送我一块F117的碎片儿。那把we shoot be på plats. Cheers. 好呀， Cheers. 好啊，谢谢。虽然现在还没拿到，但是我已经期待了。已经在联系了，已经在联系了。到时候看怎么给你们。对，其实我们之前探讨过。昨天秋秋说会不会老爷爷像阿拉伯的哈比比一样？我说那不能啊，那这跟哈比比还是不一样的啊。啊，对，这个看过我们之前节目都知道这是个什么梗啊。给你买一个手机，你带着几天了？哇，好，谢谢。还要送个手机，还要写上我名字。哎呀，这真不好意思啊。那把地址给他。这个我觉得也是很感谢这次机会，很多地儿我真没，包括科索沃从来没去过。对，这次他也去不了。这次我们会去，但他去不了。我很想去，但我们经常开玩笑说，如果要回科索沃，我可能得坐着坦克回去。哎，这个塞族人说进科索沃大概是个什么样的感受？其实带着一种朝圣的心态去的。因为那边是我们国家最古老的教堂，我们的民族发源地，它以前是塞尔维亚的中部地区。你们到时候会看到一个很矛盾的一个现状，全是阿族，讲的语言根本不是塞族，但是都是12世纪、13世纪的教堂，甚至很多教堂一次一次被摧毁，一次一次被重建。有过一些人他们会去科索沃北部，每次看到那边塞族的时候，其实他们心里也是不好受。我至今相信，如果科索沃以现在这个状态留在塞尔维亚本土、塞尔维亚直隶范围内，它的发展会比现在好。因为当地的阿族跟塞族，他们经常要互相打配合，去绕开当地的各种限制，求生计。所以我还是希望那个地方能发展起来吧。我觉得塞尔维亚境内如果有100万阿族少数民族，我们保持全境主权独立和领土完整，对当地人也是好事情。因为塞尔维亚的经济发展，它在那条路上，它靠那么一小块没有资源，只有矿产资源，矿产资源还都被西方收买了，他自己啥都没有。所以这个说了科索沃啊，就是我们给塞族人，就给菲利普说进科索沃，那他们的感受就不行，现在进了科索沃会死啊，太危险了。我们是有可能，对，太危险了。就这个场景就跟当年我在巴勒斯坦和以色列一样，这个非常夸张的。对，但是我们这次在巴尔干地区呢，会除了这种比较这个冷酷枯燥的这个地缘政治之外，当地的风土人情啊，以及在巴尔干半岛这个地区这个山河纵横之下切割出来的这一块一块不同的国家和民族，他们的风土这个特色，我们都给大家介绍一下。所以这期节目值得期待。
们生活挺魔幻。老铁，我们继续往前走吧。我操！嘣！泰国人回国球的是什么？可以赚大钱。All out of this machine. Big motherfucking business。 All right. 都是穷人，我也是。他这些大牌都是从哪买的？是人头一双，就往贵了吹啊 ！I will fucking shoot you！ 谁骑在狮子身上？我操，我想回家了。停了，停！